我们今天聊聊婆媳关系吧，要不，因为结婚也六年了，对吧？虽然说我妈妈，没有经常和我们在一起，但是每年也会来一个月左右。她陪伴我们很多啊，对对，这六年当中我生了三个孩子，对，然后每次生孩子她都会过来陪我。对，你说一下。我觉得你和妈妈的关系非常好啊，你们感情很深。我可以说我们的感情是意外，我觉得，因为很多很多婆媳关系，不用说，不用说那个文化差距那么大，连在美国的这种关系，很多人是那个相处的不太愉快。哦，你的意思就很容易，很容易有误解啊，或者是就是性格不合的那种。很多很多就是 daughter in law 和 mother in law 会吵架，或者是会有一些不开心的一些关系。对，就在美国也是很容易。对，在美国或在中国，对，很容易关系搞不好，对，很容易吵架。对呀，真的本来就很容易的，因为两个女人，然后搞到一个家里面，然后想法不一样，或者做事情方式，很简单的小事情可以成为一个吵架点，但是。我觉得我和妈妈是没有这种，对对对，没有这种情况。然后原因应该是就是她很好相处。对，就是人和人，就是你对她对你很好，你能感觉到，所以你同时很感恩，你也对她很好。我也对她很好啊，她也不会说我，也不会计较，也不会，她从来没有吵过我任何的什么事情。对，然后我觉得这个也很难见，很少见。然后他来我们家以后，也有很多你们生活上的，我感觉到啊，哎，有很多生活习惯呀，各方面的不一样，对不对？肯定啊，肯定。但是我说了嘛，我们会就是相处那么好，就是彼此包容，彼此包容。他不会，他很包容我。他不会，因为我是老外，然后去找事情去计较，或者是他会让我怎么过生活，他就让我过。他接受你的生活方式，他会接受我的方式，对不对？包括我不会改变，包括我吃饭，包括我穿衣服，我给孩子穿衣服，我照顾孩子，带孩子，我做什么饭，我收拾家，我布置家，我各方面他没关系，他都包容。对，包括我们生三个孩子，他都在。坐月子，你不坐月子，他也能接受。这个是，对对对，尤其是在我们老家，在我们农村，坐月子是一个生孩子坐月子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但是你不做，他也接受，因为，对吧？他我感觉，首先你包容他的文化，他包容你的文化，我觉得这是很重要。你尊重他的生活习惯，他来我们家，很多东西也是改变，对不对？对，但是你们就彼此，我作为我在旁观者吧，我感觉是你包容他的生活习惯，他尊重你的生活习惯和文化，这一点很重要。对，另外就是你们也可以聊得来啊，聊孩子啊，对不对？对，我们有共同话题。然后，主要是我觉得，因为当你爱同一样的人，或同一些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很有能力的一个交通点。我爱，首先我认识他的时候我会爱他，因为我看得出来他爱你，他也看得出来我爱你，知道吗？然后你就是我们第一个这个交通点，就可以让我们就是把我们的心拉到一起了。然后更不用说生孩子以后，因为孩子是我最爱，然后他也爱我生的孩子，孙女孙子嘛，然后这个我觉得一个很开心的一个部分就是一起过生活，一起看他们长大。他在我们家的时候，他们说的可爱的话或做的可爱的事情，然后有人陪着你见证嘛，陪着你看这个东西，你们一起在享受这些孩子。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机会，和妈妈有的机会。对对对对，你像在我们老家婆媳关系不好的也特别多，他们也同样爱一个，爱他肯定也是爱老公，然后爱自己的儿子吧，但是就是包容，我还是一个包容，尊重，包容彼此，在乎彼此的想法，对吧？对对，我觉得这一点是婆媳关系还很重要。就像你说的，在美国
也会有很多的婆媳关系不好的例子，对不对？对。然后其实很特别，就是每次三个孩子生三个孩子在中国生的，然后你妈妈不在。对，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点，因为作为一个妈妈，就是你每个妈妈生孩子的时候，应该是希望可以有妈妈在身边，对，自己的妈妈在身边。然后就是因为我在中国生了三个孩子，所以我妈妈离得很远，没有办法过来。因为距离啊，或者是机票很贵啊，什么各种各样的原因，这一次是疫情。然后但是每次都有妈妈，有你妈妈，我也喊妈妈。有妈妈来陪我，我觉得她第一次来陪我生老大的时候，第一次过来，我有一些紧张，因为我也不知道她会有她会不会有一些什么要求啊，或者意见。最开始我记住她有很多的想法呀，对，比方坐月子啊，喝热水啊，对，不要被风刮着呀。对，她会提，但是她提了以后，我也很礼貌的给她解释我们美国人的想法，或者是我为什么有不一样 的想法或者不一样的方式。然后他听了以后，他再也不会，对，他再也不会提，再也不会吵我这个事。对，他不会坚持。对，他觉得他能看出来你很会带孩子，因为你从小带你的弟弟，对吧？对，你很有经验，帮着妈妈照顾孩子。应该是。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就是他陪我生老大以后，这是我觉得就是真实的开始。很爱他，因为我能感受到他对我的爱。我很想我自己的妈妈。然后很多你生孩子以后会有很多很多怎么说，很多很多只有最亲的那些人可以为你做的事情，比如说给你擦身体，或者帮你上厕所，很多这些就是外人没办法做的事情，然后他一直很愿意为我服务，就是陪我扶着我，然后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就是从那个时候就是真的进到我心里的这个做妈妈的这个地位。听我们说奶奶，想奶奶想奶奶，我们找机会再去了。I'm in a little bit. 找机会去老家。然后就是每次我生老二、生老三的时候，我很期待他过来，因为一我很想他，然后二他帮我很多，帮我做家事，帮我带小孩嘛，帮我做饭。然后，但是主要的就是很怀念他陪我的那种感觉，就像自己的妈妈一样。然后又是在医院，哦对，在医院我生这个老三的时候，你知道医院的人怎么说我们吗？因为有的时候我在屋里，他带宝宝去打针或者去洗澡什么的，我还没有下床之前，然后他们护士啊医生都过来给我说，他们说你知道你的妈妈怎么说你啊，说你的婆婆怎么说你，他说对，他说我的媳妇儿，我的儿媳妇儿很漂亮，又很厉害，又会说中文，又会带孩子。他说：“你知道你怎么说他吗？”他说：“我们都互相说彼此，互相夸彼此。你又夸你的婆婆，又说她好，又对你好，又什么的。”我都觉得，真的是因为我们不在彼此身边的时候，别人也能看出来我们关系很好。然后医生和护士都说我们关系非常好，也说我们很幸福很幸运。我觉得也是能遇到那么好的婆婆，我觉得真的很幸运。对，我觉得婆媳关系好的话，对我来说肯定对你来说是最开心的事情，轻松很多，对不对？对，不用夹在你们中间，肯定。然后孩子从来没有，对孙子孙女来说也是很好，对对不对？肯定。